大佬吴一小写嘅名曲有小明星嘅多情燕子归。连佢喺省城长烂路添南茶楼吐血钉盖拉柴后悼念佢嘅。一曲秋云成绝唱，可怜七月落梅花。张月儿嘅埋玉养孤儿，新马仔嘅拉车被褥，同沙三少与银者，玉旦方艳芬嘅仙女牧羊，清官斩节妇同火网犯公十四年，仲有红线女同人妖合唱嘅。李大佬吴一兆在二十世纪三十年代已经在广府省城的飞星剧社组拉扯，跟住学麻做开戏师爷，帮班茶楼女伶写过好捻多支咸湿曲仔歌播。吴一兆是省城各王面婆间凤尾，拉佢生过两个仔两个女，收尾共匪师居大陆。佢家基一支公找难死落嚟香港，香港邵氏公司拍埋粤语片，多得火山孝子周氏六大导演大协揾佢同啲影画戏赞曲。吴一兆系省城嘅大女吴公燕，向五十年代做女过市，落过香港踩过几年影画戏，自家老公沈岳荣收山柯仔，嚟到要子齐歌北调。水富湖珠坐啲高似四米啲跨若闲浅也树降闪汤树千仙若已不着离。串吊主有蟹烧串装品粉性芙蓉。巧烂巧天所谓衣主层棉纹乌齐。蟹声简行咗孝演卦事简救树。拜任叉性穿横咗山周皮。胡衣哨玩豆颜醉。就情烂豆定咗山架条剪濑屎高嘴。第一俾唔能够时间就唔能写事关唔沟上粗制滥造。第二俾唔能够银子就唔能写事关文人心血自治力干搵命搏加码。第三条段唔好咪能搵老子写废沟是影衰曲黄快金七招牌。男人游水头就九行街啦，系对面海油麻地伦敦戏院隔离柯士甸道同比利金街交界嘅正记大厦八楼。租咗个一厅两房单位，家计收埋一条茶楼歌令陈秋叶做妾侍，除咗晚黑又系窿屌。朝头早读完支新曲可以要身边只乸即时试唱俾佢听。闲时又可以陪佢玩下罗宋牌。中华民国五十三年写过好捻多支唱片新曲，好似凤凰女嘅采桑忆郎，大碧邓碧云嘅芙蓉江畔夫秋起，文千岁嘅光绪王血井换珍妃咁。又拉香港商业电台第一台情歌晚唱做赞曲。吴一小做到残捻晒。中华民国五十三年七月八号礼拜三晚十点在屋企气管炎发作，且下头唔能倒气，即刻入九龙城法国医院。中华民国五十三年七月九号礼拜四凌晨四点半都挨唔能到第二朝出热头，就因为气管硬化症听九七捻埋响零五十有八。中华民国五十三年七月十一号礼拜六在九龙殡仪馆念完南无送去柴湾华人永远坟场树长坟。吴一小乖捻咗七七四十九日做尾七果日。即是中华民国五十三年八月二十六号礼拜三朝头早九点半香港个妾侍陈秋叶依家冇咗个大靠山。嫁机油弹都冇隻屙过，
就是放嘅笔记簿书写低。大官，我死啦！唔该你哋唔加拎两只金牛，将我葬埋落柴湾华人永远坟场树啦。咁就力将原铁凳仔死出去楼梯口，砰一声跳落街去搵翻佢只佬啦。